来，你过来看，你只要这样把机油尺往外一拔，我就让你知道这台车出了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长时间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全告诉你，注意学，以后修车绝对不会被坑。第一，抽出机油尺，如果吸力特别大呀，那说明你的车子可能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一坏，这台车一定烧机油，你把废气阀一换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二，如果你的车子呀动力不足，油耗还高，这个时候呢千万不要着急啊，咱们抽出这个机油尺，闻一下。正常来说呢是机油味儿，如果有很大的汽油味儿，说明你的车子啊高压油泵坏了，你把高压油泵一换，问题彻底解决。第三，如果你的车子做完保养之后开起来特别抖，这个时候呢千万不要着急，2次去修理厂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我们检查一下这个机油尺是不是没插紧。哎，你看这个就没有插紧，你只要给它这样往下一按，车子啊抖动就会消失。第四，车子打着火之后呢，发动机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但是啊，你看拔出机油尺，声音又立马消失了。这个呀，说明你的车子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你把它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五，检查一下机油的颜色，来，拔出机油尺，我们用纸擦一下，看见没有？正常来说呢是这种琥珀色的，如果是乳白色的话，说明你的车子机油进水了，大概率啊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你把它一换就可以了。第六，车子打着火之后呢，拔出机油尺，如果一直往外呼呼的冒机油，说明你的车子啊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。满20的时候呢，这种车子打死也别买，否则买回去发动机分分钟要大修。第七，跑长途之前呢，检查一下机油的液位啊，我们拔出机油尺，拿一张干净的纸巾给它擦干净，然后再给它插回去，记住啊，一定要插到底，然后再拔出来。好，看一下，这个叫做机油液位的下限，这里是机油液位的上限。一般来说呢，机油我们加在中间偏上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如果机油太多的话，发动机费油；如果机油太少的话，发动机容易拉缸报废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哦吼！哎，你怎么还放块香皂啊？你要在车里洗手啊？一看你就是新手司机，老司机都会在车上放上一块香皂的，而且啊，它还有很多隐藏秘密呢，打死你都想不到。今天啊，我全告诉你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新车买回来之后呢，或者车子用久之后啊，车里面就有很难闻的异味，买香水、买炭包，花了不少冤枉钱。但其实啊，只需要花几块钱买这样一盒香皂，然后在上面呢戳几个洞，把它放在车里啊，不仅能去除异味，而且闻起来还特别香。还有啊，咱们在行驶的过程中呢，车门这个位置啊，老是有滋滋滋的异响，其实啊，就这胶条老化了。咱们只需要拿一块香皂，在上面来回的擦拭，增加润滑，这样啊，异响就消失啦。另外啊，开关车门的时候，你听见没？总是有咯吱咯吱的异响，其实啊，就是这个限位器缺乏润滑了。咱们拿一块香皂，在上面来回的擦拭。再试一下啊，听见没？异响就消失了。那如果啊你的挡风玻璃呢，怎么刮都刮不干净，其实啊我们只要拿一块香皂，在上面来回轻轻的擦拭，这样啊玻璃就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雨天开车啊，咱们后视镜镜片上非常容易积水，开车影响视线，特别危险。其实呢，我们只要拿一块香皂，在上面来回擦拭，这样后视镜上就再也不会挂水珠啦。怎么样，这个香皂是不是特别有用？花小钱省大钱了吧？哦吼！现在是半夜12点50，看到我身后这台车没有？车主刚买的二手车，买完之后他才发现啊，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每天只有白天能打着火，只要天一黑，怎么打都打不着了，把那个车主啊给吓坏了。然后车主呢通过后台私信啊找到了我，让我过来帮他看看。咱们今天就看看到底怎么个事儿。走，先上车打火试一下，这是我带的工具啊。再试一次啊。看见没有？的确打不着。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这个毛病啊，已经出现了半个多月了。车主在外面呢，洗过节气门，换过火花塞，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前后花了2000多块钱，问题还是没能解决。车主找到我的时候问我，像这种疑难杂症你会不会修？我说我专喜欢搞疑难杂症。车主说你要搞不定怎么办？我说要是搞不定的话，你这台车多少钱买的？我给你买下来。咱们今天就看看能不能原地帮他把这个问题啊给他解决了。其实像这种疑难杂症啊，千万不要一上来就乱修乱换，那跟换电工有什么区别？只要把思路捋清楚了，解决起来反而简单。
就比如说他这台车，白天能打着，晚上打不着，对吧？你想一下，白天、晚上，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很明显啊，是跟温度有关系。那说到温度的话，来，你过来看，一般是发动机后面的这个水温传感器有问题。这个水温传感器啊，是用来控制喷油量大小的。如果它坏了的话，车子就会出现这个毛病。但是你看这个水温传感器这么新，很明显啊，车主已经在外面换过了。所以说啊，毛病不在这儿。其实除了水温传感器以外，咱们车上呢还有一个零件也跟温度有关，而且啊是很多修理厂特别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。它叫进气温度传感器，我现在怀疑它有问题，咱把它拆出来检查一下。拆起来也特别简单，先拔掉插头，用手扳住这个卡扣，然后这样一抬，哎，这不就取出来了吗？取出来之后我们看一下啊，来，你看，看见没？这上面这么多油泥，把这个传感器的头都给裹住了，怪不得车子打不着火呢。那既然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免得白花冤枉钱。找2张纸巾啊，铺在地上，拿一瓶清洗剂，把传感器上的油泥啊都给它清理干净了。我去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清洗剂呢，哪里都有卖的，网上也就3-5块钱一瓶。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呢，其实就是一个负温度系数的热敏电阻，温度升高，电阻减小；温度降低，电阻增大。电脑根据这个信号呢来控制喷油量。你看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晚上温度低，白天温度高。如果它太脏的话，电脑判断不准实际的温度，就会以为白天的气温还像晚上一样低，就会加大喷油量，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呢打不着火。OK， 你看这不就洗干净了吗？跟新的一样。那接下来咱们就把它装回去，看看车子能不能打着火。装起来也特别简单啊，把它对准里面这个孔，这样往里一推，听见咚的一声响，这就安装好了。最后插回插头。OK， 前面已经全部装好了，接下来咱们就上车打火，看看到底能不能打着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能够顺利打着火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啊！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他不是说白天能打着，晚上打不着吗？来，你看，现在是凌晨1点钟，大半夜，咱们就看看能不能打着。来，踩刹车，挂 P 档了，3、2、1，大火，1把着。再试一次哦，来，还是1把着，怎么样？去前面看看。还什么疑难杂症，这不搞定了吗？发动机运转的多平稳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如果不想让你的爱车变成水泡车的话，车上这几个排水孔一定要定期清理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，一般呢在这个车门的下面，看见没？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里面的积水排不出来，就会烧坏玻璃升降器、喇叭等电子元件。第二，天窗排水孔，如果水一旦进入到内饰啊，就会发霉发臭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如果不及时疏通清理的话啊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后备箱排水孔啊，一般都在这个备胎工具的下面，咱们拿这个轮胎扳手往下一捅，水就会顺着从这流下去。最后，前机舱排水孔，它呢也是空调的进风口，你看就在这儿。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空调吹出来的风啊特别的臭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汽车知识。来，注意看。拖车绳你要这么系啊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其实正确系法特别的简单，只需要3步啊。我们先把拖车绳呢给对折，穿过拖车钩，长的一侧是主绳，短的一侧是副绳。从上面这个绳圈中呢掏出主绳，拉紧，把副绳绕主绳一周，对折一下，穿过上面这个绳圈。此时咱们收紧主绳，这个方法叫做气死牛，因为10头牛都拽不开它。那想要解开它呢，也是特别的简单啊，我们只需要握住这根副绳，轻轻一拉就可以解开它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哎，不是你车你不心疼是吧？这遮阳板不仅能遮到前面的阳光，还能遮到侧面的阳光呢。你不会连这个都不知道吧？啊，这我车还有这功能？这只是你车上一个隐藏功能，像这种功能啊，你车上多了去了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看这个安全带啊，你按住它，能根据咱们的身高调节高低。还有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下面啊有一个小扳手，给它扳下来，这样晚上开车的时候呢，后方灯光啊就再也不会刺眼啦。还有你看啊，
揪开这个防尘罩啊，里面也有一个隐藏的小功能。你看，这里面有一个黄色小按钮，你拿一把钥匙给它这样对准了，往下一按啊，你没踩刹车吧？没有。你看啊，也可以轻松挂档。你这挂完档之后，可以把车开走了。还有，你看你方向盘下面是不是有一个小扳手啊？看到了，在这儿。对，就那个扳下来，掰了。你可以根据你的身高调节方向盘的前后高低。还有啊，你看你这个机舱盖高低不平，缝隙还大吧？你不用着急花钱去修，打开机舱盖，里面呢也有一个隐藏的小功能。你看这个黑色胶墩，看见没？你看拧紧。OK， 这边也拧一下。OK， 现在关上看一下效果啊。你看，你这缝隙啊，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好，汽车费油的原因找到了啊！来，你过来看，这台车转速是1000多转。我记得刚买回来的时候呢，转速是700-800转，转速这么高，能不费油吗？哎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其实啊，就是发动机前面的节气门脏了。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很多人啊，一听说节气门脏了，就往修理厂跑，傻不傻？这年头人工成本这么贵，没个700-800能出得来吗？其实啊，清洗节气门特别的简单，咱们自己动手3分钟就能搞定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呢就是节气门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安装在黑色盒子下面啊，咱们先把它拆掉，不需要任何工具，用手就可以。你看，这样拔掉之后放到一边，我们来看一下节气门啊。我去，看见没？节气门阀板周围这么多黑色的积碳，怪不得这么费油呢。为什么美国家庭啊都能自己动手保养汽车，而我们每年要在上面花费大几千块钱？有人说啊是他们动手能力强，我表示不服。要说动手能力，咱们不比老美强吗？接下来咱们就来清洗它。先打开钥匙门，然后啊找一块砖头把它压在油门踏板上，这样节气门的阀板就会自动打开。找一瓶清洗剂，把它喷在毛巾上。这个清洗剂随便哪里都有卖的，也就3-5块钱一瓶。喷完之后，把它伸进这个阀板里面啊，来回的擦拭一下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节气门阀板周围的积碳如果太多的话，就会导致进气量不准。汽车电脑检测到进气量不准，就会加大喷油量，来维持发动机的运转。所以说啊，转速偏高，油耗增加。一般来说呢，建议咱们3-4万公里的时候就给它清洗一次。好，这个洗干净了，看到没有？跟新的一样。接下来撤掉砖头，装回盒子，还是不需要任何工具啊，用手这样一按 ，OK， 这样就搞定了。现在啊，节气门已经清洗完了，接下来咱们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转速能不能降下来啊！哎，我记得洗之前转速是1000多转，对吧？来，接下来咱们上车打火，3、2、1，打火！我们来看一下，降，看见没？还在降，已经降到700-800转了，这才正常嘛，跟新车一样了，油耗肯定能降下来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你把手往方向盘这么一放，我就能让你知道你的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10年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呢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你把手放上去，震得手都发麻。记住啊，这不是你发动机坏了，而是你发动机前面的机脚胶出了问题，你花80块钱给它换掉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二，在行驶过程中呢，只要你一踩刹车踏板，方向盘就像筛糠一样抖动，松开踏板，抖动消失了。你只需要花100块钱把2个前轮的刹车盘打磨一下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你在开车的过程中呢，这个方向盘啊总是歪向一边，你看见没有？就像这样，你不用花几百块钱去做什么4轮定位，你只需要把左边的轮胎换到右边去，把右边的轮胎换到左边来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四，你在打方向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忽轻忽重啊，你不需要花几千块钱去换什么方向机，你只需要花60块钱把方向盘下面的这个万向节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五，你在跑高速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啊特别抖，速度越快抖动越大，你不需要去修底盘，只需要花15块钱给2个前轮啊做个动平衡就 OK 了。第六，你在打方向的时候呢，一直有咯吱咯吱的响声啊，这个不是别的毛病，你只需要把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怎么样，能记住了吗？咱们车上的这个按键啊，千万别乱按，否则非常危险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我所说的按键呢，就是内循环和外循环。这个按键要用好了，开车不但更省油，关键时刻还能救你一命。今天啊，我来告诉大家，第一，夏天的时候开空调，
打开 AC， 打开内循环，这样啊，车外的热气进不来，车内的冷气出不去，制冷效果1级棒。第二，冬天的时候开空调，关闭 AC， 打开外循环，这样啊，不但更省油，而且玻璃上还不容易结霜。第三，堵车的时候开空调，打开 AC， 打开内循环，这样啊，车外的尾气就进入不到车里了。第四，下雨天的时候开空调，打开 AC， 打开外循环，同时呢，打开这个扇形的吹玻璃，这样啊，玻璃上就再也不会起雾了。第五，如果车外的灰尘特别大的话，一定要打开内循环，防止灰尘进入到车里边。第六，夏天车子暴晒，上车之后一定要打开外循环，这样啊，可以把车内的甲醛等有害气体快速的排出。哦吼！网络热门事故分析，看看这台车到底是怎么失控的。下雨天高速行驶过程中，左前方突然遇到积水，车立马失控了。司机呢还尝试往回救，但根本救不回来。有人说这种情况会不会是巧合呢？告诉你，绝对不是，都是雨水天气，都是正常的高速行驶。一旦遇到积水，车突然就会失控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原因是高速旋转的轮胎在遇到湿滑的路面时，如果速度过快，轮胎的排水能力跟不上，就会逐渐离开地面，浮在水面上，这样抓地力突然下降，车辆就会失控，严重的还会导致翻车，这就是轮胎的滑水现象。那怎样才能避免滑水呢？非常简单，来上车，我来告诉你，就是换上湿地性能强的轮胎。我这车啊也刚好要换轮胎了，走，我教你们怎么去选轮胎。我呢对比了市面上很多款轮胎，最后发现了这款熊牌 US2 轮胎。选择它有2方面原因。首先啊，早在1927年，它就是沃尔沃原厂配备的轮胎。作为已经有130年轮胎生产经验的德国马牌轮胎起家的品牌，品质和安全性都有保证。第二，这个品牌来自北欧，都知道北欧那边的天气一年四季不是雨就是雪，所以他们的轮胎啊就格外注重湿滑路面的性能。可以说啊，这么多年他们积累了大量的这方面的先进技术。可以看到啊，跟一般的轮胎比啊，它的凹槽花纹特别多，产生很多锋利的抓握边缘，还有4条纵向的沟槽，内侧胎间开放，而外侧胎间封闭。这样独特的设计呢，能够让它在湿滑路面上，首先排水能力更强，不容易发生滑水。其次，转向力和刹车反应也更好，遇到紧急情况能够更好的控制车身姿态。最后啊，行驶噪音也很小，可以提高雨天开车的舒适性。好，接下来咱们就安装。熊牌 US2 轮胎在历经德国莱茵 TUV 这一世界权威橡胶轮胎认证的全面测试后，被授予坚固耐用、操控稳定的评级，含金量极高。北欧的轮胎安全专家非他莫属。不仅如此，途虎养车轮胎节，你在途虎养车上购买熊牌轮胎，还享有马牌联合途虎养车推出的金牌质保。22号购买熊牌轮胎还送北欧的宜家熊，想买轮胎的抓紧下手啦！4条轮胎都已经换好了，颜值是不是还挺高？雨季就要来了，注重行车安全的可以去看看这条轮胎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很多人都以为这个油箱盖啊就是用来加油的，其实啊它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我花1分钟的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咱们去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油箱盖啊，不知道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油漆；如果上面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啊，你过来看。看到上面有个小孔没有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，咱把油箱盖直接往上一插，哎，就 OK 啦。第二，咱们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突然亮起了，这时候千万别着急去修理厂，我们只需要打开油箱盖，检查一下油箱盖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忘记给你拧紧了。你看这个就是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拧紧的话，故障灯会亮起。咱们呢，只需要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这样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在油箱盖这里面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咱们呢一定要去定期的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很可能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啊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到了加油站之后呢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油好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它这里啊已经告诉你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最后啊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这个油箱盖打不开了，千万别慌。来，咱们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有一个小窗口，看见没有？咱把它往旁边一拧一拉，哎，这就打开了。这里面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见没？只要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，油箱盖啊就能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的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这个玻璃升降器开关坏了，如果你去 4S 店，你猜他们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换，但是去了店里啊，动不动就要收我们几大百，甚至上千。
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就比如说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被撞碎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换整个后视镜的总成，少说得有700-800。你过来看，我们用手啊，顺着这个缝隙呢，轻轻的这样一抠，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啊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一个新的镜片，咱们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你过来看。我们将这里对准后视镜的底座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听见嘎巴一声响，这就装好了。再比如说，你一开空调，车里就特别臭，空调制冷效果还不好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空调系统的杀菌消毒，少说得收你700-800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打开副驾驶的手套箱，这上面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往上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手套箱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小盖板，这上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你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就可以取下这个小盖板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空调滤芯儿。车子臭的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它。还有啊，这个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了，你不要花100-200去 4S 店换什么专用雨刮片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抬起雨刮臂，上面呢有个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我们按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拆掉旧的雨刮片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个10几块钱买一副新的，咱们呢再给它安装回去。你过来看，将这里呢顺着卡槽往下轻轻的一按，这样啊就安装好了，玻璃啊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啊，车子用久之后呢，你看这个缝隙特别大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钣金校尉，有的啊还会让你喷漆，少说得花400-500，没必要。我们打开机舱盖，在机舱盖背面呢有2个黑色的橡胶墩，咱们顺时针啊给它拧紧了，这个也拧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关上，看看效果，看缝隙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啊，发现这个车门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着急叫拖车啊，你拖一下，少说得收你700-800。其实就这个车钥匙没电了，我们啊顺着这个缝隙这样轻轻的一抠，这个盖子呢就可以取下来。看里面啊有个纽扣电池，也把这个给取下来啊。然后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后盖也给它装回去，车门就可以打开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我就想问一下，为什么把车停在路边还要再收取费用呢？加油的时候不是已经把养路费算在油价里面了吗？为什么已经交了养路费的车停在路边还要再收取费用呢？这不是关键啊，最关键的是，并不是什么路政公司，而是某某科技有限公司来收费。哎，我就想问一下，凭什么人民的资源你们拿去赚钱，而且收费还这么高？来，你过来看啊，看到这个黄色灯了没？它叫发动机故障灯。如果它要是亮了，你去修理厂，你猜他们敢坑你多少钱？像这种情况啊，如果你去修理厂，他们会让你更换机油、更换火花塞，甚至清洗全车的油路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。我们在发动机舱里面啊找到蓄电池，加号是正极，这减号呢是负极。拿一个扳手啊，把负极这侧给拆下来。好，拆下来以后呢，我们等待10秒钟啊，再给它安装回去啊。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，给它装回去。接下来把负极这侧给它打紧啊，一定要给它打紧了。好，负极这侧已经打紧了，接下来我们就上车启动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我们踩刹车，挂 P 档，3、2、1，打火，灭！哇，真的灭了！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这条视频希望你永远都用不上。如果有一天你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你知道该如何自救吗？其实啊，在后排座椅上，这儿有一个小按钮，我们摁住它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在这个后备箱的门板上都有一个应急逃生开关，看，就这里，我们顺着箭头的方向往旁边轻轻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应急逃生了。其实啊，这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怎么都挂不进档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着急花钱叫拖车。你过来看，我们揪开这个防震罩，
里面呢有一个黄色小按钮，看见没？我们拿这个钥匙啊往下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不用踩刹车哦。这个档位呢可以随意挂。开车时遇到刹车失灵了，这个时候呢千万不要慌，咱们啊扣住电子手刹开关，保持不松，车子呢就能稳稳的停下来。再比如说啊，车子用久之后这屏幕卡顿死机，也不要着急花钱去修啊，我们只要摁住 menu 和开关键啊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啊就会强制重启，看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车钥匙没电，打不开车门，这个时候啊也不用着急啊，我们蹲下来，在门把手下方呢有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啊，然后插进去，往上轻轻的一翘，这个锁孔就露出来了。然后把钥匙呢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车门就可以打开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看到这个小拨片了吗？把它给拨下来，这样晚上开车的时候啊，后方灯光就再也不会刺眼了。看到这个板了吗？这里啊也有个小机关，把它这样一撅，就能遮挡侧面的阳光。看到这个安全带了吗？这里啊也有个小机关，你这样一捏就能调整安全带的高低。还有你看方向盘下面是不是有个小扳手？对，就是那个，你给它扳下去，这样就能根据你的身高来调节方向盘的高低。还有啊，要是这个档位怎么都挂不动，你揪开防尘罩，这里面呢那个黄色的啊也是一个小机关，你拿一把钥匙啊对准了，往下这样轻轻的一插，你不用踩刹车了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最后啊，如果我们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啊，其实车上有一个隐藏的逃生机关，你看摁住这个小按钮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呢咱们爬进后备箱，手机给我来。其实在后备箱的门板上呢有个小机关，看就是它，我们抠开这个小盖子，里面呢有一个白色小拨片，看见没？往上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别说话，听。你听见什么了？是不是听见这个雨刮器啊在工作的时候滋啦滋啦的响？如果你去修理厂啊，他们会让你更换雨刮片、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能把这个问题给解决。首先啊，把这个雨刮片给它拆下来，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。来，你看啊，我们抬起雨刮臂，这里有一个黑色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摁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取下来。此时啊，重点来了，我们慢慢的把雨刮臂呢放到风挡玻璃上，你会发现啊，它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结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。这一侧呢贴合的就明显没有问题，而这一侧呢，你看就翘起来了，这就是雨刮器刮不干净玻璃有异响的原因。其实处理啊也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要拿一个螺丝刀子给它这样插进去，别一别就可以啦。现在啊，雨刮片也装完了，雨刮臂呢也处理完了，我就上车试一试，看看它还响不响。老铁们，如果当时不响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现在咱们就试试它还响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异响一下就消失了？特别简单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的知识。我靠！如果不想让你的爱车变成水泡车的话，车上这几个排水孔一定要定期清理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，一般呢在这个车门的下面，看见没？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里面的积水排不出来，就会烧坏玻璃升降器、喇叭等电子元件。第二，天窗排水孔，如果水一旦进入到内饰啊，就会发霉发臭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如果不及时疏通清理的话啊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后备箱排水孔啊，一般都在这个备胎工具的下面，咱们拿这个轮胎扳手往下一捅，水就会顺着从这流下去。最后，前机舱排水孔，它呢也是空调的进风口，你看就在这儿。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空调吹出来的风啊特别的臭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，看好了啊。看到没有？新车买回来之后啊，这几个功能一定要记得设置，不然啊你就亏大了。尤其是最后一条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给车子通电。我们在这个车门上啊找到锁车键，长按5秒钟。当听到滴的一声响，车门自动落锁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啊，只要我们的车速超过20公里每小时，车门呢就会自动落锁。第二，把后视镜开关对准 R， 再挂入倒档，把后视镜调整到刚好能看到后轮轮胎的位置。以后啊，只要你一挂入倒档，后视镜就会自动下翻，防止轮胎刮蹭。第三，搬动玻璃升降开关5秒钟。这样啊，一键升窗和防夹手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升降车窗呢，只需要用手啊按一下就行。而且啊，当它检测到有障碍物的时候，还会自动下降，防止夹手。最后这个功能啊，经常一个人开车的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来，你看，咱们同时摁一下锁车键和解锁键啊，保持5秒钟不松。
这样呢，只开启左前门的功能啊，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只要咱们摁一下解锁键，就只有左前门呢是能够打开的，其他3个车门啊是打不开的。你看，这样啊就再也不用担心坏人从后门爬进车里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系的知识。兄弟们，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车主刚买的二手车，现在只有每天晚上能打着火，一到白天怎么打都打不着，把那个车主啊给吓坏了。这不，私信找到了我，问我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来，咱们今天去看看。这是我带的工具啊，先打火试一下啊。再试一次，看见没？的确打不着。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这个问题啊，已经困扰车主半个多月了。他在外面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换过油泵，洗过油路，花了2、3千块钱没把这个问题给解决。然后车主找到我，问我像这种疑难杂症你会不会修？我说我专喜欢搞疑难杂症。他说那如果你修不好怎么办？我说我修不好，把你这台车买下来。像这种疑难杂症啊，思路捋清楚了，解决起来反而简单。他不是说晚上能打着火，白天打不着吗？很明显跟环境温度有关系。那提到环境温度的话，我现在怀疑有一个零件啊出了问题，这也是很多修理厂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，它叫碳罐电磁阀。我现在怀疑它出了问题，咱们拆下来看看。拆起来也特别简单，它是没有螺丝的，固定在两边的支架上，只要用手这样一拨，它就可以分开。分开以后呢，拔掉两边这个管啊，用手这样一拔，上面就掉下来了，把下面的也给它拆掉。再把这个插头给拔下来，好，这就拆下来了。它其实就是一个电子阀门啊，通电之后打开，2根管就接通了；断电之后关闭，2根管就不通了。那我现在怀疑啊，是断电之后关闭不严，漏气了。来，咱们试一下，找一杯水，把阀门的一头泡进去，另外一头吹气。看见没？我还没怎么用力呢，这个就冒泡了，说明啊就是它坏了。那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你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咱们呀，把它放到地上敲一敲，让阀门归位儿。这就好比过去你们家电视台收不到台了，拍一拍就能收到台了。好，再试一次。哎，看见没？已经不漏气了。那接下来咱把它安装回去，看看车子能不能打着。安装起来也特别的简单，把这2根管给它插回去。这个电磁阀如果阀门漏气的话，油箱里的大量燃油蒸汽会直接进到发动机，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打不着火。你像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晚上的时候环境温度低，油箱里的汽油压力减小，所以说晚上又能打着火。最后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已经全部安装完了，老铁们，咱们就上车启动，看看能不能打着火。哎，如果一会儿能够顺利打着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他不是说白天打不着火吗？看，现在是12点半，大白天，咱们就试试能不能打着。3、2、1，走！看见没？一把着。走，你前面看看。现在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发动机运行的特别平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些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。有经验的老司机把这个机油盖一拧开，就能知道这台车出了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今天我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如果吸力特别大，一般是你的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坏了，一般你的车子还有点烧机油，你把废气阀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拧开机油盖，观察一下机油盖的背面是否有大量黑色的油泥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这台车之前加过假机油。如果买二手车，一定要第一时间检查这里，否则的话，买回去发动机分分钟就要大修。第三，如果你的车子动力不足，油耗还高，你拧开机油盖，闻一下，如果有很浓的汽油味，说明你的车子啊高压油泵坏了，换一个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机油盖背面啊有乳白色的液体，说明你的机油进水了，一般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换一个就 OK 了。第五，打着火之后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如果感觉压力特别大，一直往外喷机油，说明你的车啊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。如果买二手车，这种车打死也不要买。第六，打着火之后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声音又立马消失了，一般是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换一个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七，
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样的机油好，别听那些修理工瞎忽悠，他们只会给你推荐利润最高的。你拧开机油盖，在这个机油盖的背面有最适合你车的机油标号，按照这个买准没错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怕你记不住，给你列了个表，点赞收藏，防止以后修车被坑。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打方向，好。有经验的老司机把手这样往方向盘一放，就能知道这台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震得手都发麻。记住了，不是你的发动机坏了，是你发动机上面的机脚胶坏了，你花80块钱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行驶过程中一踩刹车踏板，方向盘像筛糠一样抖动，松开踏板，抖动消失。你只需要把2个前轮的刹车盘花100块钱打磨一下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你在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总是歪在一边，你看，就像这样，不用着急花几百块钱做什么4轮定位啊，你只需要把左边的轮胎换到右边去，把右边的轮胎换到左边来，不花1分钱，问题就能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打方向的时候感觉方向盘啊忽轻忽重，不用着急花几千块钱换什么方向机，你只要花60块钱把方向盘下面这个万向节给它换掉就 OK 啦。第五，你打方向的时候啊，听见嘎吱嘎吱的响声，不是别的毛病啊，你只要花10几块钱把减震器上这个平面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啦。第六，你跑高速的时候方向盘特别抖，速度越快抖动越大，不用着急修底盘，你只要花15块钱给2个前轮做个动平衡，问题可以直接解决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来，你来听，听到了吧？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通过异响来判断发动机故障。发动机敲缸异响，发动机皮带异响，机油泵异响，3通4尾阀异响，活塞销断裂异响，平衡轴异响，电子节温器异响，发动机轴瓦异响，发动机气门异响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别说话，看拖车绳你要这么系啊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其实正确系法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呢把拖车绳啊给对折，穿过拖车钩，这长的一侧呢是主绳，短的一侧啊是副绳，从上面这个绳圈掏出主绳，把副绳呢绕主绳一周，对折一下，然后穿过上面这个绳圈啊。此时咱们收紧主绳，这个方法叫做气死牛，因为10头牛都拽不开它。那想要解开它呢，也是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握住这根副绳，轻轻的一拽就可以解开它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快来看，看到这个黄色灯没有？如果它亮了，赶紧停车先保命。这个故障灯啊叫发动机故障灯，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啊，少说得收你3000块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说啊，他们更换过火花塞、点火线圈，清洗过节气门，甚至啊还清洗了全车油路，钱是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啊没得到解决。其实啊是他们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氧传感器。咱们顺着氧传感器的这根线啊往上捋，拔掉插头，拿一把扳手把这个氧传感器啊给它拧松，接下来把它取出来。好。然后清洗它，咱们去厨房啊，找上这么一瓶洁厕灵，把它倒进杯子里，把氧传感器泡进去，给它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，咱把氧传感器拿出来，拿一张纸擦一擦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多积碳。现在啊，氧传感器已经清洗好了，咱们给它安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啊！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打火，灭，看见没？故障灯已经熄灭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